比一千说可以叫王道活动不要一阵一阵的吗？就是热起来又瞬间冷却，因为他们的资金有限啊。我之前有问他们说，为什么你今年不要再继续推，就是国内 1.5%， 然后海外 2.38% 回馈？他说，因为我们钱烧完了，就是这么简单嘛。为什么银行的优惠就是可能一季一季就没了？因为他们的预算就是这样消耗完就没有了。不是说他不给大家，而是公司总公司下来的钱就是这个样子。所以你如果有看到好的优惠，你想要参与的，就赶快进去，好不好？就是跟好跟满，然后羊毛撸好撸满。